我们就开始上课吧。那我是今天第二个讲者。那我今天想要讲的主题是，L. Bird 坐在 Audio 上面的 case。那这篇就叫 A. L. Bird 这样子，是 Audio 的 L. Bird。那一开始呢，我们就先 recap 一下 L. Bird 是一个怎么样的模型。那 L. Bird 其实它是去年的九月在 iClear 上面所提出来的模型。那它主要的想法其实是它对原本的 Bird 减少了很多的参数，以及减少了很多的参数。那其实它最终的目的是希望说，在这么大的一个 pre-trained model， 它是一个你需要有很大的 memory 以及参数量，你才有办法做到很好的表现的时候，他是希望说我们可不可以不需要一个这么大的模型来做这些事情，而是用一个比较小的模型来做。那主要来说，他的贡献我在这边就先讲个三点，是跟 Albert 有关的事情。是第一个是他去 factorize 所谓的 embedding matrix。那相信在做作业的时候，大家都对 BERT 的底层都非常熟悉，那大家就会讲一下说 LBERT 上面到底做了哪些事情。第一个点是 factorized embedding matrix， 第二个点是它也是它主要一个 novelty， 就是它在每一个 layer 之间它都是使用同一个参数。那第三个会简单介绍一下说它的 model 的 configuration， 然后跟 BERT 相比差在哪里。那第一个点是 Albert 这个模型的时候，他在做的时候，他是有把 BERT 的 embedding 的 matrix 做一个减参的动作。那减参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这边来说的话，左边是原本的 BERT。那一开始呢，你会有个 embedding matrix， 是一个30000×768 的 matrix。那这个 matrix 是什么呢？就是说一开始你每一个字，就是 BERT 里面应该会有个 vocabulary 的 vector 的 matrix， 那你需要把字喂给他之后，他去这个 vocabulary 的 matrix 里面找出对应的 vector 拿出来。那个 vocabulary 的 size 是一个是有三万个，就是他有三万个 vocabulary， 然后每一个 vocabulary 的 dimension 都是768。那 Albert 这一篇作品，他在这里做了一个细微的做法，就是说，今天我虽然说我的 vocabulary 一样是有三万，那我从这个点出发，我把原本的 dimension 从768变成128，那再经由一个 projection 的 head， 就是这个 projection layer 把128投到768。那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因为原本你的 embedding matrix 的数的为的，因为 vocabulary 有三万个，所以你三万乘以768，其实在 BERT 里面的参数就会占 23.04N。那经由 Albert 这样小小的改动之后，他把768先降到128，然后再经由一个简单的 linear transform 把128投到768的 matrix 之后，原本你在这个第零层的时候，你会有 23.04 的 parameter。那经由我这样的改变，就只会变成 3.898N 的 parameter。 那这是他第一个改把 parameter 变少的一个简单的步骤。那这是第一个点。那第二个点是，原本 BERT 有12个 layer， 那12个 layer 里面每一层都是一个 transformer。 那 transformer 里面原本的 BERT 是需要有12个 transformer 里面它的参数都是不一样的。那在这里 ，Albert 他这边 work 里面，他只使用了一层的 transformer， 那让这一层的 transformer 只要 loop 12次，就会变成12层，然后去做这件事情。然后他发现说，其实我在 pretrain 的时候这么做，在表现上也不会掉太多，那我还可以减少非常非常多的参数量。那这是他第二个也比较有趣的地方。就是他把12层的 parameter 变成一层，那我只要对这一层扣12次就可以做到一样的效果。好，那在他的 paper 里面有提了一些
就是它的 configuration， 就是它对 BERT 的 base 跟 large 的 parameter， 你可以看到说 LBERT 它有四个 setting 是 base、large、叉 large 跟叉叉 large。那你可以看到说，它的参数量使用都是比 BERT 的参数来的小，只有这个叉叉 large 是比 base 来的大，但还是比 BERT large 来的小这样子。那还有一些细微改动，就比较像是它的 hidden size 有的是768，有的是1024这样。那其实它最大的 contribution 还是在 parameter sharing 这个地方，就是12层的 layer 只共用了一层的参数。那下面是它在几个 downstream task 的表现。那其实我想要提的点是，在 LBERT 里面 model 它最后其实是用叉叉 large 跟 large BERT large 在做比较。那你可以看到一点是他们两个差在哪里，一个点是因为 hidden size 变大了，所以其实虽然说 LBERT 叉叉 large 只有一层的参数，但它的一层的参数已经就是只是比 BERT large 24层的参数来的少一点点。但这样子的做法虽然说 parameter 有减少，不过在那个它的速度上是会变比较慢的。那等一下会讲的 LBERT 上面我们的 hidden size 都跟原本的 marking J 的 size 是一样，所以在速度上并不会有所谓的减少这件事情，然后我们的参数也会变得比较少。那 LBERT 目前原本那篇 work 的介绍大概到这边，那我们就进入今天要讲的 audio LBERT。 那Audio LBERT 跟 LBERT 的差别是什么呢？就只差在说，原本你的 input 是在 LBERT 里面，你是mask 的 token 的 input， 就是说你可能有个句子中间有些字被 mask 掉。那换在我们 Audio LBERT 里面，我们的 input 就会变成刚刚听伟学长也有说过的，就是 mail special grid 里面有一些被 mask 成零的 token。那这边的做法其实是跟Marking J 的做法是一模一样的。那我们的 reconstruction 这里就会变成是 linear spectral grid。 那 linear spectral grid 就是我们希望我们的 input 是 mask 的 mail spectral grid， 然后到我们的最后一层会有一个 prediction head。 那这个 prediction head 会去做就是 linear spectral grid， 就是要 mail spectral grid 对应到的 linear spectral grid 做 reconstruction 的动作。那原本的 LBERT 只是把 mask 的 token 还原回来。那跟 LBERT 的差异就差有几个点是一样的。第一个点是 LBERT 有做一个 factorized matrix， 那它还会再多一个 projection head。 那在这里是一样的，只是差在说跟 LBERT 不同的点是差在这个原本是文字的 reconstruction 变成 spectral reconstruction 这样。那跟 marking J 的差异是差在说，原本 marking J 是我是跟 marking J 的 linear large 相比，那 linear large 是有12层，那在我们这个 work 里面我们都只需要用一层的参数就可以做到这件事情，但我们还是会有12层，或是等一下会有相关层数的介绍。那差距就只差在我们 share 参数这样子。那这篇 paper 里面我们总共有6个模型，那六个模型里面我们就是有 LBERT， 我们的 Audio LBERT 就会有三层、六层跟十二层的 model。 那在 Marking J 我们也有对应的三层、六层跟十二层的模型。那参数量因为 Audio LBERT 都是 Share Parameter 的，所以都会是 7.4N。 那在 Marking J 三、六、十二层里面就会有对应的 Parameter 数量这样子。好，那在 Pre-training 的时候就不免俗的再提一下，就是一样是使用360小时的 LibreSpeech， 然后在 input 是有 mask 的 mail spectral grid， 然后最后一层我们会再经过一个 prediction head， 然后去 reconstruct 我们对应的，就是如果没有 mask mail spectral grid 对应的 linear spectral grid 的 output， 就是有这个 ground truth 会去跟它做 L1 loss 的算 loss， 然后去update 我们的模型。那这是在 pre-training 的时候。好，那讲完了，那这个是所谓的 pre-training 的 stage。 那讲完了之后我们来看一下 downstream task。
那在 downstream task 里面，我们有主要有两个 task。那一开始我就先讲 phonemic classification。那 phonemic classification 里面，我有做两种 setting。第一种 setting 是使用微梯上，就是12层里面，我还会每一层有一个 weight 去跟我的每一层 representation 乘起来之后，再 aggregate 出来变成这个最后的这个representation 这样子。那还有一种 setup 是fine tune 是指说这个蓝色的意思就是我们在 downstream 的时候会动到的参数。也就是说在 feature extraction 的时候，虽然我 weight 上是有额外的 weight， 可是我 pre-train 的 model 里面我所有的参数都是 fixed 的。那在 fine tune 里面，不管是 pre-train model 还是我们对应的 classifier， 它也都会被调到。那在 phonemic classification 里面，我们除了做微梯上跟 fine tune 的 task 的环境之外，我们还有做一个是在不同 data 就是不同 proportion 的 data 下的情况，就是跟上一篇的 work 是一样的。好，那在 phonemic classification 里面，我们的 classifier 是一个 multi-layer 的，就是可能是一层或两层的 classifier。 那在这里我们是用两层的 classifier 去做 phonemic 的 classification task， 那就是会有 weight 上跟 fine tune 的环境这样。那可以从这个图可以看到来说，在 marking 这里都是 audio Albert 的实验结果，那这边都是 marking J 的实验结果。那 3L 就是指三层的状况， 6L 就是指六层的状况， 12 层就是12层的状况。那可以看到说蓝色是 weight sum 的结果，然后咖啡色的是 fine tune 的结果。那可以看到说，其实在 audio Albert 跟 marking J 来说，不管是哪一个层数的表现，他们虽然说参数都只有 7.4m， 但是他们做到的那个 accuracy 是非常接近的，跟 marking J 相比的话。那这是一个简单的 overview。那在进一步的实验，我们也会发现说，即使我们今天 training data 可能从有，就是我们可能是有完整的360小时的 data 去 training， 以及最后我们只有用 0.1% 的 training data 在 train 的时候，在 marking J 跟 Albert 的实验里面，我们也可以做到跟 marking J 的 models 非常接近的结果。那这个三角形的橘色的点是指我只用 male 的，就是 male spectrogram 当 input 时候会得到的 phonemic accuracy。那可以看到说，不管是 marking J， 就是比较粗的颜色的这个线，跟实心的是 audio Albert 的线比起来，他们的表现都是远超过 male spectrogram， 代表说在我们这样的模型里面，我们的 representation 还是非常有用的，有用于帮助 downstream task。那这左边的图是 weight 上的表现，他们都可以到69-70% 的 accuracy。那 fine tune 也，你是有 tune 到所有的 model， 它也可以再往上 boost 表现到80以上，到83-82。那这是第一个 downstream task， 是 phonemic 的 classification。那进一步实验里面，我们还有做第二件事情，是做 speaker 的 identification。那 speaker identification 我们还有分两种环境，是做 utterance level 的跟 friend level 的。那等下会讲一下这两个 level 的差异是什么，然后以及他们 overall 的 performance。那在这个 utterance level 里面 ，utterance level 的环境其实是，今天我们 input 可能是一段音讯，那我会一段音讯之后，你会一段音讯你经过完我们的 model 之后，你会抽出一排 representation。 那我们会把这一排 representation 直接 apply 一个 mean pooling 变成一根，然后再过我们简单的 linear classifier， 那就是这里所说的我们会用一个 mean pooling 的operation 变成一根 representation， 代表它是
这个音讯，就是这个 utterance 的 representation， 然后再经过一个很简单的 linear classifier 去做我们的 speaker identification。那可以先简单的看一下 performance， 就是先不要看蓝色的，就先看绿色跟黄色的话，你可以看到说这种 utterance level performance， 我今天做 speaker identification 的 task 是要去分辨251个 speaker 谁是谁。那在这样的 task 里面，我只要用 utterance level representation 过一个很简单的linear classifier， 然后我只要 train 这个 classifier， 我就可以达到98-99的 accuracy。 然后那我们再回来看，就是在进一步的实验里面，我们知道说 speaker 的 utterance level 的 identification 这个 task 里面，我们 model 都可以达到98-99的 accuracy。 那我们再进一步实验说，假设我们把这样的 representation，我们把它用 T-Sync 去 visualize 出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在 utterance level representation， 它根本就没有去对 speaker 的 target 去做 training， 它只是做了 pre-training 这样的 task 之后，它在 T-Sync visualization 下，它其实是可以有能力做到分成一群一群的样子，那同一个颜色代表就是同一个 speaker。 那左边这个图是在 input 的时候，我们是用没有 spectrogram， 那没有 spectrogram， 我们把它上，就是同一个颜色代表同一个 speaker， 它在左边就是 utterance level representation 的时候，它是乱成一团的。可是只要经过 marking J 或 audio Albert 的 representation 之后，我们拿到它的 marking J 和 audio Albert 的 utterance level representation， 他们是可以聚在一起一团一团，同个 speaker 是有分群的这样子。那第二个是 friend level， 就是指说原本我们的实验是 utterance level 是一段音讯，你会得到一排的 vector， 然后我再做 mean pooling 变成一根，然后把这一根过一个很简单的 linear classifier 去 classify 分说谁这个音讯是谁。那现在 friend level 就会变成是我每一根都要去 classify 今天这个 friend 代表的人是谁这件事情，不是不用再做 mean pooling， 而是 只用这一根，每一根都要做一次 classification。 那也是一个很简单的 linear classification 这样子。那在第二个实验 friend level 的实验，你可以看到说不管是 audio Albert 还是 marking J里面，他们都可以做到98-99的表现。然后虽然 audio Albert 是稍微低 marking J 一点点，但是两者都可以抵达到98-99的表现这样子。即使今天你是要 classify， 这个 friend level 其实也是有251个 speaker 这样子。那在 audio Albert 的 paper 里面，我们就是做 phoning 的 classification task 跟speaker 的 identification 的这两个 task， 去说明说我们的模型跟 marking J， 即使我们今天参数只有 marking J linear large 的12分之一，但我们还是可以做到非常 comparable 的 performance。 那最后一个是 probing task。 那 probing task 是什么呢？就有点像是我去对每一层，我想知道每一层 representation 它具备有什么样的能力。那我要怎么做，就是把每一层 reputation 抽出来，然后去做 phoning 或 speaker 的表现。那这里的 linear one hidden 跟 two hidden 就是指说，我 后面 apply 的 downstream model 可能是一个很简单的 linear classifier， 还是一个 hidden， 还是两个 hidden。 那我们做这件事情原因只是想要知道说在不同深度的 downstream model 里面它的表现如何。那其实从这个图你可以看出来说，绿色的点是 audio Albert 的每一层的phone 的那个 accuracy， 然后红色的线是 marking J 的。那你可以看到一点是说，这些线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其实是我们今天虽然 train 好了一个 pre-train model， 那在 BERT 里面它都是会用最后一层来做表现。那其实我们这个实验里面可以看到一个点还蛮明显的，就是
不管今天做的是 speaker 还是这三个都是 phoning 的 setting， 我们都可以知道说中间层的 representation 是还会比最后一层还要来得好的。那这个是我们这个 problem task 的 summary 这样子。那其实 Audio Albert 的实验目前就这篇 paper 就目前就到这边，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然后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等一下就换杨淑文同学来讲一下他的就是 understand self attention 在做什么事情。好，那不知道大家对这篇 paper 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就换杨淑文同学来讲一下self attention 里面的 phoning 有关的资讯。嗯，好。欸，那我直接开始吗？还是还有下课吗？哎，没有吧。哦，好好，那我就直接开始吧。好，那这样看得到吧？对，好，那对，我们就是有去看一下说这个 self attention 的 model 在 train 这个 reconstruction 的 loss 的时候呢，它会发生什么事情？那哎，因为过去的话呢，过去有的 model 是比方我们用 attention， 然后去 train 一个 speaker recognition 的 model， 然后也是有人去研究说，这样子的 attention 呢，它在如果你是要你的 loss 是专门给 speaker 的相关的资讯的话，你这样设计出来，你的 attention 会去认哪些东西？但是就是现在这个 BERT 呢，用的是 reconstruction loss。对，就我们没有限制他任何的，就是没有限制他要完成什么 task 啊。那第二点是说，过去做 representation learning 的呢，就是去年算是刚开始导入这个 self attention 的机制，所以就是在 acoustic 的这个 speech 的 representation 上面，所以就是。针对就是 self attention 还有 reconstruction 这样的 scenario 呢，就是目前就是还没有出现过这样子的研究，这样，所以我们就来试试看这样。那 attention 就基本上画出来呢，我们把全部的 attention 图画出来呢，大概就是长这样。对，就是左边跟右边分别是不同的两个 alternates 这样，就我们可以大概的扫一下，就会发现说。哎，其实它大概分三个 category， 就是一个是对整个全域做像这种对整个全域做 attention 的，然后呢还有这种就是 focus 在 diagonal 上面。哎，我还没有对，先讲 attention map 有哪些 pattern， 我们再来讲它的意义是什么。还有这种 diagonal 的，还有这种就是开始有一些垂直线的感觉的 vertical 的，对，就是基本上我们扫一下，基本上大概不出这三个 category。好，那这三张图它分别就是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以这个 diagonal 来说的话呢，其实它的这个 y 轴啊，就是从这边零，这边是零到70
代表的是 sequence length。那这边是第零个 query 啊，第十个 query， 第二十个 query。那每一个 row 呢，就是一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所以其实这个 diagonal 的 attention 呢，它的意思其实就是说，我在第零个 query 的时候，我只 attend 在可能就只 attend 在第零个那个 key factor 还有 value factor 这样子。那我在我的 query 是第三十个的时候呢，我就拿第三十个 value factor 这样，所以就代表说它其实都 attend 在它的邻居，对，就是它的左右邻居这样子。OK， diagonal attention 它的意思是这样。那 vertical attention 呢，它就是说我不管我的 query 的内容物是什么啊，我永远都在整个 utterance 中，我永远都只 attend 在某些位置上。那不过值得注意的是说呢，就是尽管说它会 fix 在某些位置上，但是呢，其实你不同的 utterance，这左边跟右边是不同的 utterance， 你不同的 utterance 呢，它会 attend 的那个位置呢，其实也不一样，所以代表说它是在根据你的 content， 你整个 utterance 的 content， 然后它去固定的，不管哪一个 query， 它都去看某一些内容这样子。对，那所以我们就要好奇说，就是对他看了什么东西这样。好，然后还有这种 global 的 pattern 就很多，就是对，就很多。我们之后等一下会再讲一下。那为了要让就是这三种类别的 attention map， 就是我们可以分类一下，所以就定了三个 metric。那 G、V 跟大 D 分别代表是说这个 globalness， 还有这个 verticality， 还有 diagonality。那一其实就只是说它要多，它多 global 或它多 vertical 或它多 diagonal。所以这个式子呢，其实这个大 A 不管上面这个 H 跟 U， 这个不重要。大 A 其实就是这张 attention map， 那它的第 Q， 这是一个 index， 它的第小 Q 个就是它第 Q 个 row 这样子。所以呢，其实这种越我们用的这个 metric 呢，就是说你这个 row 某一个 row 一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 呢，它的 entropy 越大，就它越不attend 在某一个单一个内容物上面的话，那它这个 globalness 就越大这样子。对，那 verticality 就是说我先把所有的 attention distribution 呢先做一个平均，任何一个 query 呢都会有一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 我把所有的 attention 每一个 query 出来的 distribution 先做一个平均，然后如果这每一个 distribution 它都会 focus 在某一个位置上面的话，那平均起来的结果呢就也会在某一个位置上面得到比较大的 attention weight。那一样在用这个 entropy 去找出有这样子 pattern 的。不过这边就是entropy 越小的话，就代表它越出现这样子 vertical 的性质。好，那 diagonal 呢，就是说假设我现在 Q 是 30， 然后 K 是 32， 对， K 是 32， 那Q 减 K 是2嘛，就是离它两步的距离，它的 attention weight 这个乘起来，然后再加总起来。所以其实就是说每一个 attention weight 呢，它都乘上一个权重，这个权重呢就是它距离你的 main diagonal 越远的话，这个权重就越小。对，就是我们希望让这个 attention weight 它离这个 main diagonal 越近的话，权重越大，所以就反正就是定了三个 metric。对，那我们这个 outline 主要就是我们去分析这个 diagonal， 还有这个 vertical， 还有 global。那 global 呢，目前还在就是还没有很明确的结论这样。那 diagonal 呢，我们可以看右边这四张图，就是它分成这种很 focus 在就是往左边一个，往左边两个或三个这种 pattern， 对，还有这种 block diagonal 的 pattern， 对。
那 focus 的这种 attention map 其实还蛮容易解释的，就是说，因为我们在 train 我们的这个，我们在 pre-training 阶段，毕竟原本的 BERT 有这个 mask language model， 那我们把它套到语音上面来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变成 mask acoustic model， 把这个 frame 直接砍成零，那它砍成零后就没有任何资讯了嘛，所以就代表说我们这个 pre-training 阶段的时候，我们 attention 呢，它学会说在正中央 main diagonal 的这一条线，就是被 mask 的那些 frame 呢，我得不到任何资讯，所以我其实是要靠左边一个人，左边两个人去reconstruct 我正中间这个人这个 frame 呢，他 reconstruct 的时候他应该要长什么样子。对，因为邻居跟你还长得蛮像的，所以你用这样的 reconstruct 应该是最简单的。那不过呢，就是左边这两张图呢，都是当我的那个 mask 的长度呢大概在三个 frame 的时候，那右边中这张图呢，就是当我 mask 的长度呢有到九个 frame 的时候才会出现。对，右边这张图是在这个 mask 长度只有三个 frame 的时候是不会出现的。所以至少就是说，哎，这样子的这种固定看左边几个右边几个这种 attention 呢，它有 aware of 我们这个 mask length 这样。对，这是一个还蛮简单的结论这样。那不过呢，这边就有一种这个有这种 diagonal 的呢，它如果有出现在正对角的呢，它通常会它会长成这个 block diagonal 的样子。那这是什么东西呢？我们等一下下面就会再研究一下。还有这种 vertical 的 attention 呢，就是大概长这样。对，那它左边这种 pattern 呢，看起来就是它在认某个东西；右边这个 pattern 呢，看起来是相反的，它不认某个东西。对。就它大部分都是有 attention weight 的嘛，可是在某一些位置呢，它特别的没有 attention weight 的。好，对，那这种 block diagonal 的 attention 呢，其实就是有一个猜测呢，就是说，哎，它会不会其实有认到这个 phoneme 的 boundary 或是 phoneme 的 interval， 就是代表说，假设在这几个 query， 这第七可能比方说第七十个 timestamp 到第八十个 timestamp， 这十个 timestamp 呢，他们都属于同一个 phoneme 的 interval。所以呢，我如果在第七十五个 query 的时候呢，我可能就想说，哎，那第七十个到第八十个都是这个 phoneme 嘛，都长得蛮像的，我都可以拿来 reconstruct。那如果是第七十七个 query 呢？一样也会觉得说是第七十个到第八十个 frame 都可以，都很适合拿来 reconstruct， 所以就造成这种就是说，我在这个正方形的这个 query 的范围内呢，我的 attention distribution 都会长得一样。好，那如果它真的有是利用 phoneme interval 的话呢，那我们其实就可以把这个边界，这个每一个正方形啊，它的边界去把它 detect 出来，那看它是不是代表了 phoneme boundaries， 对，它是不是刚好就是 boundaries， 那这样我们才可以证明说它真的有认到这个 phoneme 的 interval 嘛。好，所以这边是一张 attention map， 然后这边是，那这边呢，它那这个 map 呢，是我用真正的 boundary， 就是有 label 好的 boundary 去画出来的 map 这样。那就去跑一个演算法，对，这个演算法有点复杂，所以这边就不会特别讲。不过呢，基本上它就是会先算一个 similarity 的 matrix， 就是比方说我 MFCC 现在 sequence length 是100，然后 MFCC 就有100根嘛。那我就先假这个每一个 fee 呢都是一根 MFCC， 对，然后我就先算它MFCC pairwise 的two norm， 对，就是去算它 pairwise 的距离，就它看它有多像，然后再除以一个 parameter。 那这个 parameter 的用意是什么呢？等一下会讲，因为基本上从我们这个式子可以，对，反正就是
这样算完之后呢，就会产生一个 map， 就是比方说在正中央的，比方说第弱三 column 三的位置呢，就是第三根 MFCC 跟第三根 MFCC 自己算距离的这个的距离这样。对，那距离越小，基本上经过这样子的 transform 之后呢，距离越小的，就是越像的，它就会越亮。OK， 所以我100根 MFCC 这样算出来呢，也可以得到一张 map， 就对，就是 pairwise， 然后它会是对称的。那一样的，我们 attention map 呢也可以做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做这件事情基本上只是为了让它就是这个边界可以更明显一点，所以我们套同就是直接套同样一个算法这样。好，那出现这样子 block diagonal 的很明确的 block diagonal 的样子之后呢，再去跑一个 detect 这个 boundary 的算法，那个就太细节了，这边就不讲。那反正就是跑完之后呢，就是得到说，哎，如果我们只是用 MFCC， 为什么这边会用 MFCC？ 是因为 MFCC 过去在做 phoneme segmentation 的时候是基本上是最常拿来用的 feature， 就代表说它最好用这样子。对，那我们现在就用我们的 attention 作为一个新的 feature 来跟 MFCC 比，然后就发现，哎，这个在算我 predict 出来一排 predicted boundaries。然后跟你有 label 好的 true boundaries 去算这个 precision recall， 然后就发现说，哎，我们算出来这个很明显，不管是我 mask 长度是在三个 frame 啊，六个 frame 还是九个 frame， 我出来我都会 learn 到这种 block diagonal attention， 然后呢，它跟 phoneme boundaries 的关系呢，都比这种 MFCC 来的明确这样子。好。啊，那这边有一个小小的 issue 是说呢，刚刚这个第一位助教廷伟哥呢，他有提到说，我们要把 self attention 应用到 speech 上面的时候呢，要 down sample， 因为毕竟这个 speech 的 frame 的长度呢太多了，所以我们这个实验中我们用的 marking J 的 model 呢，都是 down sample 三个 frame 的，可是呢，我们并不能把就是我们在算这个 boundaries 的这个 boundary 呢，它是 label 在原本的比较长的 sequence length 上面。如果我们把这个 phoneme boundary， phoneme label 呢也 down sample 了，那其实有时候有一些 boundary 直接就不见了。对，因为对，所以这样就会不准。所以我们做的事情是我们把这个 attention map 呢 up sample。对，所以原本的 attention map 长可能是长这样。那我们就把 attention map up sample 成这样，然后呢，我们再去切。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图啊， attention map 它看起来就是不像这个 MFCC 算出来的这个 similarity metric 这么 fine grained。对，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比较大的方块，对，它看起来比较粗，是因为这个原因这样。好，那基本上这边可以跳过这样。好，那。这边要讲的就只是说我有一排 true boundaries， 对，这边1234是真正的 boundary， 那这边有12345五个我预测的 boundary， 那现在就有问题就是说，哎，这个要怎么算 precision recall， 就是难道说我一定要很刚好的说我预测出来的这一根完全就在这一个位置上面，这样才算有 hit 吗？这样才有 hit 吗？这样就太严格。所以通常在做这个 phoneme segmentation 的时候呢，都会给一个 tolerance window， 就是说，其实他们俩就是我的 predicted boundary 只要跟 true boundary 呢够接近就好了。那这个。Tolerance window 通常就会设20微秒，就是说你这个 predicted boundary 呢，只要有出现在 true boundary 的前后20微秒，那我就可以算是说，哎，这一根 true boundaries 呢，它有被成功的抓出来。OK， 好，那就讲到这边就好。OK， 就是说这是一个做 phoneme segmentation 的时候专用的这个 evaluation 的方法。
那接下来有一个小结论是说 block diagonal， 我们在做 segmentation 的时候发现 block diagonal 这种 attention 呢，它跟这种 representation， 不管是 MFCC 还是说我们 marking j 的 representation， 试图要去做这个 phoneme segmentation 的时候呢，我们算出来的 similarity representation 的 similarity matrix 长得会像这样子。对，然后从左边到右边，从左边到右边代表的是前面这个 alpha 项。这个 alpha 项呢，基本上就是说它的效果是，我把 alpha 调的越大，如果我把 alpha 调的越大，那跟我正中间这一根越像的那些，比较像的那些人呢，会变得更像。对，所以原本 alpha 很小的时候呢，他就只觉得，就我们从图片上面来看的话，我们就只觉得在正中央的人跟自己很像，其他人都相似度都很低这样的。可是呢，我再把 alpha 调越来越大呢，我就可以渐渐的发现有这个 phoneme 的 interval， 就是说，尽管你原本觉得旁边的人跟你很不像，但其实如果你再跟更旁边一点的人比呢，就会发现，其实旁边的人跟你已经蛮像了。对，所以我们是需要透过去调这个 alpha 值，来让这个来找出这个适合的这个 block diagonal 的样子。OK， 那我们就发现这个 MFCC 本来它就存在这种 phoneme interval 的资讯。那一样的这个 marking jet 的 representation 呢，也存在这样 phoneme interval 的资讯。那中间这两张是我们来套 segmentation algorithm 的时候呢，表现的最好的两张。可是我们从这两张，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说，其实它不只是跟我左边几个人、右边几个人很像，就是当我把，比方说原本我觉得左边几个人、右边几个人非常不像，然后我现在要把 segmentation 做得好，我就把他们说，他们其实跟我已经蛮像，但如果我要，就是我到底跟我像不像的那个 threshold 呢，放得比较松一点之后呢，其实在更远的一些人呢，其实也都跟我蛮像的，对，就代表说，其实会有一些 frame 呢，它离正中间，离我当下的 query 很远，但它其实以 phoneme interval 的角度来说呢，它其实跟我也蛮像。那我们现在在对比说上面这个block diagonal 的 attention map 呢，就发现，它其实还蛮 focus 在，就是它还蛮多 focus 在我正中央 main diagonal 的，就是尽管说你稍远一点呢，再远一点呢，都有一些跟我还蛮像的 frame， 但它都比较有去学着去 ignore 这些，就是它比较 focus 在我这个就是比较 local 的 phoneme structure 这样。对，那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小结论，就是说，第一件事情是 block diagonal attention 呢，它跟我们的这个 phoneme interval 还有 boundary 呢，它是有确定是有相关的。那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说它不只有相关，它还学着去忽略。很远，去忽略一些可能跟我很像，但是它很远的 frame 这样子。好，这边就有两个小结论。好，那我们处理完这个 diagonal attention 的部分的时候呢，我们接着就试着去看说，vertical 的 attention 还有 global 的 attention， 他们到底在做什么事情？比方说 global attention 呢，画出来常常会长这样，就一片噪音，我们其实不知道他想要干嘛。对，然后接着第二个难点是说，我们不同的 input alterns， different input alterns， 我们就会产生不同的 attention map， 那就会造成说我们对已经单单一张 attention map 已经很杂乱了，然后每一张每不同的 input 又都长得不一样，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去理解它？
所以重点就是 how to summarize the operation of a head if exists。那我们用的方法呢，就是说，哎，我们把它 align 到 phoneme 的 relations， 就是说我 query 我的 query 假设是 p 这个 phoneme 好了，那它 attend 到假设是 n 这个 phoneme， 它的 attention weight 有多少？我就说，哎，这样子的 phoneme relation 呢，它有对这个 head 呢，它多认在，哎，它多大的程度在认这样子的 phoneme relation。好，那我们做的手法呢，就是说，比方说，现在每一个 row 都是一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OK， 那基本上每一个 row 加总起来都是一嘛。那假设现在有100个 query， 那我们第一件事情就是先把这一张 attention map 先做成一个 joint distribution， 所以我们就假设每个 query 它出现的几率是一样的，那所以我们就把每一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 呢都先除以100， OK， 那这样整张 map 的几率值呢加总起来就会是一。好，然后呢我们就把比方说我现在想要看这个，比方说现在想要看这个 OY 对到 D 的这个它多么在认这样的一个 relation 的话呢，我就在这一张 map 里面呢找出所有它的 query 是 OY， 它的 key 是 D 的 attention weight， 然后把它加总起来。所以其实我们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一个 joint distribution 的那个几率值呢根据它的 phoneme distribution 去做这个几率值的 reallocation。 OK， 那我们把它整个reallocate 到这张 map 上面的时候呢，那注意一点就是说每一个 alterns 它长度都不一样。 OK， 所以 这个 attention map 呢它可能是 80×80 100×100 500×500， 但是呢它经过这一步过来之后呢，全部都会被打成这个 phoneme， 如果比方是39个 phoneme 的话，全部都会被打成39×39的这个 phoneme relation map。 OK， 那基本上我们其实就是利用这个39×39 phoneme 的 relation 呢来看说，诶，它可能隐含什么样的 operation， 而且重点是它是这样子的效果是 across一整个 corpus 的，就是我们效果是有评，是看过一整个 corpus， 然后统计出来的结果。那我们就看得出来说，哎，这张图原本看起来什么事都没，就是我们看不出来它在干嘛。但是呢，如果我们用右边这张图呢，我们就发现，哎，它这个越亮代表说它 attention weight 越高，那越暗就代表说它通常都越不去 attend 它，就代表说，然后就发现说，哎，这个 head 呢，它通常不管我 query 是什么，它都去 ignore silence， 它都会去比较看其他 speech 的 part 这样。OK， 那有一个小小的细节需要注意的是说，其实如果直接用我刚刚讲的这一个几率值 reallocation 的做法呢，其实是没办法成功的。看出任何东西的，我们会生出来的图呢，长中间这个 color 啊，就啊不管你是哪一个 head， 看起来都是长这样子。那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现在是用attention weight 去描述它，我们用 attention map 去描述 phoneme 之间的关系，但是这就仅限于说 alterns 里面，我们整个 speech corpus 里面呢，这些 alterns 里面有出现过哪些 phoneme。 对，比方说假设我整个 speech corpus 里面很畸形的就是永远都没有 n 这个 phoneme， 那就永远都没有 n 对上任何人的几率的没有 n 去 attend 到任何其他人的 attention weight，那这张图看起来就会很奇怪。对，那当然，那实际的情况是这样，就是其实我们整个 speech corpus 里面的大部分每一个 alterns 它的前后都有 silence， 而且都是
很长一段 silence。对，那这就会造成问题说，其实我如果用这个 attention wait 呢，试图去描述我这个 head 要做什么，它这个它我们直接用几率值 reallocation 得出来的那个新的 join distribution 呢，它可能会长得黑，长成蓝色这一条。OK， 蓝色这条就是说，在 silence 对到 OY 这个 relation 呢，它的几率值很高。silence 对到，然后 silence 对到 silence 的几率更高。Okay. 但其实这很有可能只是你在这个 ultra，比方说在某一个 ultra 上面呢，它 silence 对到 silence 的 attention way 呢，可能其实很小，但是因为我们这个整个 speech corpus 里面呢。silence 出现太多了 ，silence 出现 silence attend silence 这样子的可能的情况太多了，所以就是造成说，就算加总起来，它得到的 attention weight 其实还是相对的高。OK， 所以还蛮重要的事情，我们还蛮重要的事情是我们需要去统计说整个 speech corpus 里面到底存在哪些 phoneme relation， 然后。他们各自的 distribution 有多少，所以如果我们去统计完之后呢，我们就发现其实每一个 utterance 它的这个 silence 对 silence 的出现的次数很多，黑色这一条出现次数很多， silence 对 OY 出现的次数也很多，结果 AW 对 OY 呢它出现的次数很少，那我们再跟我们刚刚这个 head attention weight 呢统计出来的这个他的行为去一比较，就发现说其实我们原本看起来以为 silence 对 silence 呢做很常出他我们原本以为 silence 对 silence 是他一个很常出很 full, 很喜欢的 relation， 但其实跟真正的 silence 对 silence 出现的次数比起来呢，反而发现说其实大部分的情况呢他都是不去 attendSilence to silence 这样子的 relation， 那一旦我出现 AW 对 OY 的 relation 呢，其实我可能才出现十次，但每一次呢，我分配到的 attention weight 都很多，就会造成长成这样的图。OK， 所以其实我们希望，我们真的可以 characterize 一个 head 在做什么呢？我们需要去跟这个 corpus 的 phoneme relation distribution 去。相比这样子，需要以这个黑色的线当作基准，我们才看得出一些有意义的资讯。好，所以呢，我们就用右边这个式子去做一个 normalization， 就是说，这个上面有一撇的呢，就是上面有一撇的，就是刚刚这个 reallocation 直接 reallocation 的结果会长的是黑色的这种样子。那如果我去跟这个corpus 的这个 phoneme relation 的 distribution， 去做一个 normalization， 去减掉它，然后除以它的话，那就会得到右边这种图，这样子，就是 normalize 过的结果。那其实重点只是要除这个值啊，重点只是除这个值，去找出这个比例之间的关系。那我们之所以要减掉这个值呢，是因为我们这样就可以去分别探讨说，它是比有 corpus 原有的高，代表说他很喜欢去 attend 他，还是说他是比 corpus 原有的低，就代表说他去 neglect 去忽略这样子的 phoneme relation。 OK， 好，那这边就是一些就是我们就是有发现的一些 operation。 那像 global 的这种长得很 global 的 attention 呢，它可能就有出现这种，就是当我 query 是 silence 的时候呢，我就只 focus 在 silence，然后呢，我都不 focus 在其他 speech part。那如果我的 query 呢不是 silence 的时候呢，那我都会去忽略 silence。OK， 这条指的就是我都忽略 silence。那这张图就是反过来，就是直接就反过来，就是说，如果我是 silence 的时候呢，我去 attend speech part。那如果我不是 silence 的时候呢，我 attend 在 silence 上面。OK， 那。这张图就是说，我都虽然我很 global， 但是呢，我 global 的那些 attention weight 呢，大部分其实是去找跟我 query 是同一个 phoneme 的人。OK， 那这张图呢，就是说，
它其实是大部分都在 neglect 跟我 phoneme 跟我 query 的 phoneme 是同一个人 的 frame， 对，就是跟这张图是相反的操作这样子。那下面这一排呢，就是一些 vertical 的 attention， 就是说，哎，他可能就不就是发现说，哎，他不管我的 query phoneme 是什么，他也都 attend 在 silence， 或是他都不 attend 在 silence， 或者说他 attend 在一些其他的 phoneme， 对，或是不 attend 在一些 phoneme 这样。好，那就是很明显就是在 vertical attention 这边呢，就是这一种这样子的行为特别的明显，所以我们就去试图去确认说，哎，是不是当我的 attention 呢，它变得开始出现这种直线的样子的时候呢，它是不是真的就都是在认特定的 phoneme 这样，或是不认特定的 phoneme， 还是说它有在认一些奇怪的特别的东西这样？好，所以呢，我们就去定一个值 ch， 这是叫 concentration。那 concentration 呢，其实就只是把上面这张 phoneme relation map 呢，沿着 query 的方向做平均。对，就是说，如果我这个 phoneme relation map 它真的存在这个直线的话，那我这样做一个平均的话呢，那也应该要在它比较亮的这几条直线呢的那几个 phoneme， 比方说这边是 ch 或 d， 平均之后呢 ch 或 d 它的 concentration 的值应该要正数，然后要蛮大的。那如果是 neglect 的话呢，比方说像这个，那它平均起来呢，它应该就要在 silence 上面呢，它的 concentration 是负的，然后又还负的蛮大的这样。 OK， 就这样。好，所以呢，我们就去看说，哎，如果当我的 attention map 它从原本，比方说 attention map 它原本很 global 是这样，它 entropy 很大，那它一旦开始变得这种有这种直线的样子呢，我们怎么 characterize 从这样子变成这样，就是用最一开始定义的那个 verticality， 就是把每一个 query 的 attention distribution 平均之后再算 entropy 的就是那个公式。那反正就是这个大 V verticality 呢越大的话，就代表它越有这样子出现直线的趋势。那是不是这样直接出现这样的趋势呢，它真的这样子的图呢，这样子的 head 呢，它的 phoneme relation map 呢，是不是真的都会出现这样子，就是特别就 focus 在某个 phoneme 这样子的关系这样。所以横轴这边我们画出来就是说，哎，横轴是 verticality， 是说这个 head 它产某一个 head 它产生的 attention map 是不是都很多直线。那纵轴呢，这边是零，纵轴呢就是往上呢，就代表它这个 phoneme relation map 它这个平均下来的 concentration 的值越正。那如果是往下的话，就代表它越负，那往越上就代表它越 focus 在某个 phoneme， 而且是不管 query 是什么。那越往下呢，就代表它越 neglect 特定 phoneme， 然后也是不管 query 是什么。OK， 所以这张图想要讲的意思就是说，哎，的确就是这边有一个还蛮明确的趋势，就是说，当我这个 attention map 它开始出现一些直线呢，它真的就是要么就是在 focus 在特定的 phoneme， 或是 neglect 特定的 phoneme。好，那所以我们就是大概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这边的一啊，还有二，这个一跟这个二，就是这一张跟这一张，对。然后这边这个三跟这个四，就是这一张跟这一张，对。所以我们最后呢，就是。好，我们前面就是大概知道了说，哎 ，block diagonal 的 tension 它跟 phoneme 的 interval 有关，然后 vertical tension 呢，它是在整个 utterance 的 level 下，就是不管 query 是什么，我整个 utterance 有出现哪些 phoneme， 然后我某个 head 就是要去抓哪个 phoneme 的。那我们就来看看它
这两种不同的操作，就是哎，这两种不同的 operation 对于我最后的 representation 有怎样的影响？所以我们用的做法呢，就是说，比方越窄 diagonal 的 attention 呢，我们可以给它一个值，就是 diagonality。对，我所有的 head 呢都有一个大 D 的值，那我就去从高排到低，越高的大 D 值的 head 呢，就是它就比方说这个就是有最高的大 D 值的 head。好，那我就优先把它，我就是做一个分数的排名之后呢，我就从越大的值开始把它 prune 掉，把那个 head prune 掉。那把一个 head prune 掉，就是说我直接把它的 output 全部设成。就把那个 head 的 output 全部设成零，然后直接 inference， 对，然后看最后的那个 representation， 我们把那个 representation 呢拿去做两个 downstream test， 一个是 phoneme classification， 一个是 speaker recognition， 然后看说，哎，这样子被修改过、被操作过的 representation 呢，它在这两个 test 上面的表现呢有什么样的差异 ？OK， 所以呢，我们就分成三种，我们先讲三种，就是。三个不同的 pruning 的过程，比方说我从最 global 的那些 head 开始 prune， 或者是我从那些有很明显的直线的 attention 来开始 prune， 然后或者是说我从那些特别 diagonal 的 attention 的 head 开始 prune， 然后这个 prune 就是一旦被设成零之后，它接着就一直都是零 ，OK， 它是 cumulatively 的。那在缝上面呢，我们就发现说，哎，其实只有 diagonal 的 attention 跟这个 phoneme information 比较相关。OK， 就不管是 global 的 attention 还是 vertical 的 attention 呢，我把它 prune 掉后，哎，效果其实甚至都还变好了。OK， 这个原本这个零就是完全没有 prune， 然后这边是 prune 了24个 head， 就是根据那个。大 G 大 V 大 D 那三个 metric 去排列我的 head， 然后 prune 掉48个呢之后的结果这样，你会发现，哎，我才刚 prune 24个 vertical head， 效果就变好了，或者说我 prune 到72个 global head， 蓝色这条线，效果也变好，对，不管是 vertical 还是 global 都变好。那这件事情就还蛮奇妙，就是说，哎，我们刚刚。得到的结论是说，哎，这种 vertical head 呢，它就是有点像在采样我整个 alterns 里面呢，我这个 head 就是要采样 oy 这个 phoneme， 所以我不管你 query 什么，我就是要把你的 query， 不管你的 query 是什么，我经过 attention 呢，我就是要把 alterns 里面有 oy 的那个位置的 frame 呢，把它加进来我现在的 query 的这个 timestamp， 对，所以。或许就是这样子的动作呢，造成说这样子的 head 它其实对于 phoneme classification 是有害的。OK， 毕竟比方说我的 query phoneme 可能原本是 Q， 然后你硬要加上一个 OY， 那最后在 classification 的时候呢，可能就会有一些混淆的。那这样 vertical attention 到底在干嘛呢？我们在这个Speaker classification， speaker recognition 的 test 就可以发现，哎，其实我一 prune 掉这个 vertical head 呢，它其实就马上掉下来，这样就发现说，哎，这样子的这种 vertical head 呢，它其实跟这个 speaker identity 其实是比较相关的。OK， 那它可能就是在 learn 就是特定的一些 frame， 或者是说它不去 learn， 哎，它特别的去 neglect 一些没有用的资讯，然后去让它更容易的去形成这个 speaker 的 identity。Okay. 好，那对，对，我在想要不要讲这个。好，那基本上就是说，哎，我们现在用
三个不同的 metric 找出三种不同的 head， 然后去 prune 它，然后去看说它对我最后的 representation 有什么样的影响。那其实还有一个更简单的 metric 是就是 weight。那这个 weight 呢，它意思就是说我这个 attention head 呢，它如果每次的出来的 attention distribution 的最大的那个 attention weight， 对，它每次出来都有很大的 attention weight 的话呢，我就说哎，这样子的 head 它非常的重要。那所以我这边就有一条 weight 的 pruning curve， 就是说越重要，就是那我就把它反过来排序，就是说每次出来的 attention weight 呢，最大的那个值如果永远一直都很小的话，那我就优先从这种 head 开始 prune。 OK， 然后就发现说哎，其实它跟就是这种 globalness 的曲线其实还蛮接近的，但是呢他们在这个 speaker recognition 的 tag 上面就是有一个还蛮明确的差异，所以就发现说哎，虽然有一些 head 呢它对，那我们就去看说，就是这两种 globalness 还有 weight 这两种 pruning 的流程呢，它主要的差异点是什么？那我们就是直接就是去画说这个每个 head 的排名。所以对于 globalness 来说呢，这个每一个点都是一个 head。那这个比方说这个 head 呢，根据 globalness 它排在第50的位置。然后在 weight 这个 metric 呢，它排在第60名这样。所以意思就是说它对于 weight 来说呢，这个 head weight 觉得它比较重要。可是这个 head 对于 globalness 来说呢，它觉得这个 head 比较不重要。OK， 那我们从这边的图呢，我们会看得出来，哎，他们其实在最一开始 prune 24个 head 的时候呢，就出现一个明确的差异，所以我们就去看说，如果要 prune 前面24个 head 呢，那到底是哪些 head 被 prune 掉了？他们就是这两种 pruning 的方法呢，他们主要的差异在哪里？所以如果是要 prune这个根据 globalness 来 prune 24个 head 的话呢，它会 prune 掉绿色跟蓝色这些 head。 OK， 那如果是要根据 weight 来 prune heads 的话呢，它会 prune 掉绿色跟红色这些 head。 好，那所以我们这样就可以找出来说，诶，其实主要这两个 metric 它们差异就是差在这个红色还有这个蓝色这两种 head。那我们就把这些 head 去把它用我们前面刚刚介绍的这个 forming relation map 去给它画一下，就发现哎，红色的这个 map 呢，基本上这三个点其实都长这个样子，就是说他们都去 neglect， 就他们都特别的不去看某一些 frame， 然后发现哎，这个 frame 呢是 silence， 他觉得这样这个 silence 这个资讯呢，对于形成 speaker 的资讯一点帮助都没有。还有其实还有 neglect 那种 sh， 就是嘘这种音的，它就代表说，哎，这种 vertical head 呢，它会去忽略一些对于形成 speaker identity 没有帮助的 head， 而且这种哎没有帮助的一些的 frame， 然后这种 head 呢，把它 prune 掉，对于这个 speaker identity的效果会有直接的影响。 OK， 对，那就是讲到现在大概就是我们目前就是小总结，就是说我们现在把 self attention 用 reconstruction loss 来 train， 那就发现说哎，有三种 attention， 就 diagonal 还有 vertical 还有 global 的 attention。 那我们发现说哎，这个 diagonal attention 呢，它对这个 phonetic 的 information 是它是唯一有影响的，就是 vertical 还有 global 对这个 phonetic information 都没有影响。好，然后 diagonal 呢，它有意识到我们在 pretraining 的时候的 masking length， 然后呢它也有意识到这个 phoneme 的 interval。
然后呢，这个 vertical 的 attention 呢，它跟我们这个 speaker 的 identity 特别的重要。然后呢，它有 focus 在某些 frame 的，还有它 neglect 某些 frame 的。对，那就是对这两种就都很重要，并不是说并不是说只有 focus 这种就是有很高的 attention weight 的很重要，就是 neglect 这种，尽管我这个 attention distribution 里面不会出现一些很高的 attention weight， 但它的 operation 这件，它的这个 operation 其实还是很重要。那最后就是 global 的 attention 呢，就是目前我们还在 working up 的。好，那我们就讲到这边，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呢？